看我奶做饭有多随意。我奶今天心情好，洗脸盆里给鸡洗澡，而且这次还给修了脚。只是我滴奶啊，咱用洗脸盆就罢了，咋又用剪脚指甲的剪刀给鸡修脚呢？哎呦我的妈！铁锈忘记刷，万能抹布就是擦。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我奶做饭你不要惊讶，全部就是锅里下。能不洗就不洗，撕吧就可以，反正吃的是自己。冬瓜可是个宝，坏了可不好，继续锅里搞。哎呦我的妈！冬瓜、地瓜炖南瓜，味道绝对顶呱呱。我奶就喜欢别人夸。万能刷子开始绕，仙女撒盐要上料，手上的也不能浪费掉。哎呦我的妈！先放菜后放油，我奶做菜就是这么牛。我还是赶紧把小米锅里下，忘记刚才的惊吓。这个小米粥口感是最优，尤其糯米油直奔你我的心头。口感软糯又绵密，好像小时候的记忆。2024新小米，健康美味伴随你。都说我奶有三宝：万能刷子、万能澡、万能抹布满锅跑。何止有三宝，我奶是看见啥都想锅里搞。手抓一把小鸡蛋，再瞧一瞧看一看，全部开始锅里搞，这样味道肯定好。我滴奶啊，好不好不知道，你这是把我吓一跳。小鸡蛋又锅里撂，哎呦我的妈！一场秋雨一场寒，天冷了让人心烦。来给小鸡做个被，让它暖心又暖胃。只是这个被是不是太狼狈？好了，小鸡开始盖被。哎呦我的妈！奶说了这样不浪费，而且还够味。我滴奶啊，这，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有人罢了，哪样吃不是吃，我奶才不会去反思。天然健康无公害，一会做出一锅菜，就是得连拖带转。今天做的好像有点失败。哎呦我的妈！乱七八糟一锅煮，一看味道我没谱，不放葱来不放酱，原汁原味是真香。好了，老仙女要用膳了，小米粥又配上大蒜了。有人奶奶做饭欢乐多，那就下回继续说。有人